我帮你铺好了，救仁义，救济南，后面咱们就各凭本事吧。 臭猴子，你说这山岭外的世界究竟是什么样的？
喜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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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喜！闭嘴！好蠢的东西，快些走。快来快来，他们到了。又不是三姐姐你成亲，这么着急做什么？叫你编排我，今天我就收拾收拾你这小蹄子。好姐姐，就饶了我吧。来了来了，新郎官来了。我来迟了，妹妹们久等。我的母亲日思夜想的是个什么俊俏郎君，怎么生得这般憨丑？嘴脸是有瞎子，不过母亲喜欢就好。丑是丑，听说以前倒还有些本事，为了抓他，母亲的家传宝贝都用上，可是费了姥姥劲儿了。二姐姐真是勤谨啊，捉到好东西也不先让妹妹们尝尝。妹妹好大的气性，母亲心心念念要嫁的人少根指头，咱们都没好果子吃。嫁了她又有什么用？我们还不是一辈子守在这鬼地方，连你也不消停，想看就去前头看。我说妹妹们，这还没开始行礼，你们就急着要闹喜糖了。嗨，不过是母亲修炼用的精元，我们呢别操那没用的心。姐姐，人我就交给你，一路辛苦了。姐姐，母亲是老糊涂了，妹妹们又不晓得事，难道你也看不出来吗？你就当心疼心疼母亲，也是我们做儿女的尽一次本分。我何尝不心疼她？她数十年的病根一直好不了，正是拜着纯物所赐。不恨就罢了，还这般作践自己，我是咽不下去。有些事情不看对错美丑，更不论强弱输赢，都是机缘巧现编织的宿命。姐姐，你我当时都未出生，不曾见母亲用过的情，自然也参不透她今日的痴心。世伯那边，走一步看一步吧。借来的福分，能多享一日，也是好的。你，随我来。前面便是母亲的兰房了，这里有几句话要叮嘱你。母亲平日里都是好的，唯有吃饭时只爱独享，千万别去沾惹她。还有，别细看她的脸，尤其是眼睛。姐姐，不能再耽搁了。我的话，你可要细细记住了。快去，别误了时辰。天上果然不是人过的日子，能回来就好。姑娘们，排宴。
和尚。
倒是跟得起，难道没了我老朱，就办不成事儿吗？ 拖累你爷爷！奶奶的，你这小儿太了！
老叔，真要在此过快活日子，休想再带走我！快活，谁也休想快活。
圣君。Yeah.
咱老夫老妻的，何必翻那旧账？你莫不是忘了，当年猴子留我下来灭口，是谁最后没舍得对你下手啊？我没忘，但我更忘不了的是你们走后，我如何靠着姐姐们的肉身骨血，才挺了过来。这仇不能全赖我们，要怪就怪你师兄。是他把唐僧肉看得比你们姐妹的命要紧。师兄是一时糊涂，事后他悔恨交加，做了许多补偿，甚至不惜用那东西替我续命，不然我怎能撑到今日这样。好妹妹，你说的当真，那东西如今在你手上。哥哥，到了此刻，你心里惦记的还是那只猴子？什么猴子？胡说！臭猴子哪有你标致啊？再多说些我还听啊。待我听快活了，兴许大发慈悲，告诉你那东西在何处。你这恶妇，有胆去全面照着，都这般岁数了还念些情情爱爱，当真可笑。我困在这洞中，日日等你，时时想你，想着同房后立刻吃了你，治好我这病根。要吃便吃，搞这一出拜堂敬酒，弄些个恶心噱头，发什么家闹疯？我呸！吃不下去，不单是为你，更是为他。小女娃又黑又丑，鬼知道是谁的孽种。你今日这般下场与我毫无干系，我只恨自己当时的心慈手软。你怎么才来啊？我险些就死了，快快降了这妖魔，放我下来。吃下这些我此生最恨猴子，回回都是你们坏我好事。我究竟哪里不如这些猴子？既然你这么喜欢猴子，我便抛了他的心，挖了他的肝，与你一起尝尝。哎，你这要我说啥说？都是先得我老猪松松绑，哎，算了，让老猪松松绑，这绑着太紧也行啊。you
住我，请无力。
不能有二心。
乔侯安勿躁。降龙，海底捞月。妖邪闯。钟馗仗剑，来去我去好，我活了，我不去。